NBA 常规赛继续进行，开拓者主场迎战鹈鹕。安东尼戴维斯因伤缺阵，最终开拓者主场132-119战胜鹈鹕。比赛开始后，雷曼率先得分，利拉德、雷纳各进两个三分，开拓者早早领先八分。兰德尔上场后连续发球突破得分，结果兰德尔再次造成发球。第一节结束，鹈鹕31-35落后。第二节再次库里连续三分命中，鹈鹕这边摩尔和伊安克拉克也回应三分，双方继续焦灼。半场开拓者70-65领先五分，一边在战后贾利尔奥塔夫和米罗蒂奇连续得分，鹈鹕81-80反超了比分。但纽基奇、利拉德和麦克伦姆马上回应得分，开拓者重新取得领先。杰姆兰德尔连续突破得分。三节过后，鹈鹕99-102落后。第四节开始后，扎克科林斯、塞斯和斯瓦尼甘连进三分，之后利拉德、麦克伦姆、阿米努也有得分，纽基奇和特纳也拦下得分。最后三分钟，开拓者领先17分。暂停后，双方都换下了主力队员，比赛就此失去悬念。全场比赛，霍勒迪17分10助攻3抢断，米罗蒂奇18分13篮板3助攻2盖帽，摩尔19分，替补的兰德尔得到29分6篮板。开拓者这边利拉得了26分7篮板6助攻，纽基奇20分9篮板，阿米姆17分10篮板，麦克伦姆8中2得到8分，特纳14分7篮板7助攻，斯陶斯卡斯10分